咱未来两位陈世凯吼，来甲大家分享这个心得。谢谢，非常感谢咱的主委啦吼，现场贵宾拄主委拢有介绍过吼，咱乌日区的区长吼，大家嘛甲掌声鼓励一下。还有咱林西区吼，龙井区的区长嘛，伫遐嘛会做甲咱乌日吼，感谢。这嘉靖兄，我想乌日的大家拢有熟悉啦吼，拢知影伊啦吼，志成书局啦，志成册局，拢知啦吼。我想我上届敬爱咱乌日大道龙店，甚至我看到有方的乡亲嘛，拢来到这个所在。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今仔日吼，真感谢的。我拄仔咧烦恼讲吼，咱要办这台湾好政，即摆更毋是选举期间吼，毋知有人也无人啊。所以我拄仔差不多6点20的时阵吼，就用迄个赖经问我的助理讲有人也无人。怎翕相互我看，我就真放心紧走去。看到遮侪人，咱就放心啊啦吼。是安尼，人会遮侪，因为咱大家拢真关心咱的国家啦，真想要知影讲，选举的时阵，大家拼甲来鼻鼻喘，互恁民进党会使来执政，互恁立法院会使来过半，到底民进党为咱台湾做啥物工课？各位时代，咱拄仔看到这本吼，叫做《台湾好政》啦吼，内底其实写了真详细，佫有这本吼。6大好政吼，内底嘛写甲真详细。我要拜托大家吼，长期莫甲咱参考一下。即马是选举期间，但是嘛是爱甲大家说明讲，民进党到底执政以后，甲大家做啥？其实吼，这种感觉，甲过去国民党伫咧执政的时阵，感觉就无共。国民党咧执政的时阵吼，如果有咧基层甲大家说明，一定甲大家说明讲我阁有啥物建设要来咯，阁要起搭一条路咯，阁要起啥。逐工就拢甲咱讲要起啥，到尾也无一定起就算起落，嘛无一定真正遮好用啦。比如讲我讲一个上简单的啦，迄当阵大家真欢喜讲迄个高铁要来咱乌日啦，咱乌日绝对大发展。其实即马看起来嘛还好尔但是你甲看，咱民进党即马咧处理的是啥物工课？小英政府处理的是啥物工课？拢咧处理大家的生活啦。各位时代。在座的每一个人，包括世界在内，咱拢会老啦，总有一天会老啦。咱拢知影，咱台湾社会吼，已经会使讲是全世界老化上界紧的一个国家。如果讲未来对老人的这个照顾，大家讲参照听无啦，其实讲较紧，或者老人的照顾啦，是讲吼，比如讲你著已经失恋迄种的吼，就是无才调家己去处理家己生活迄种人的照顾。未来咱的台湾的社会，如果无建立一套机制来照顾咱社区的老人，未来咱老来吼，咱食饭嘛，咱的事实会使甲咱照顾。但是迄好歹离婚的，各位时代，你的兄弟姊妹吼，有超过3个，举手我看一下好无？兄弟姊妹啦，就是恁兜恁妈妈爸爸生有超过3个，举手我看一下好无？佫真侪人好手举，歹势呢，即摆的少年啊！我直接甲恁问啦，恁兜的后生还是查某囝，你讲一个就好哦。迄个后生啊，查某囝有生超过3个，举手我看者，足少啊，对无少嘛吼。你若一个后生要生超过3个，即摆即个社会就少。这就是要甲大家讲一件代志，未来咱的老人会真多啦，囡仔少年家会真少啦。当有一天咱老无法度做事，无法度做工课，需要人照顾的时阵，过去伫咱这辈，可能是4、5个兄弟姊妹照顾一个爸母一对爸母啦。未来可能就是2个囡仔，也是一个少年家。比如讲我世凯来讲，我即摆嘛干那一个后生尔。我若干那生一个，未来伊就辛苦伊一个爱照顾阮2个啦。无定搁爱照顾阿公阿嬷。你看未来少年家偌辛苦，所以咱的台湾社会一定要建立一个机制。咱即摆莫搁去讲啥物我要起啥物路，啥物有诶无诶，啥物子弹列车，啥物飞轮机要飞来咱兜，无迄个代志啊，莫搁去想遐啊啦。咱着想上简单诶，你诶生活爱有照顾，咱有一天会老。小英的政府即摆在咧处理讲未来咱老了后，咱伫咧咱的社区爱有人甲咱照顾。咱的林佳良上任了后，嘛袂黑白开支票，讲我台中要起啥，起到1年片，袂去讲迄。但是咱的林佳良做托育一条龙，要创啥？
要照顾咱的孙啦，要照顾咱的囡仔。咱大家拢知影，台湾社会即摆趁食愈来愈困难，咱的少年家趁无钱，啊，咱的时势，咱厝的少年家趁无钱，有孙仔爱饲，你的孙仔啦吼，你的孙仔伊爱饲呢，要安怎？咱的政府如果无用搁较侪气力去做托育一条龙，互咱未来囡仔要饲的过程当中，互父母开较少的，未来怎无人要生囡仔？所以小英政府甲民众政府上任以后，就拢咧拍拼处理这个工作。啊，过来真侪人咧甲世界讲年金啦，大家拢有真烦恼咧，讲啊，着小英是冻霜偌久啊，年金啊未处理是咧创啥？啊，恁立法院就过半啊。各位时代，我甲大家报告，年金发生的问题已经偌久啊，大家敢知？是毋是几啊十年啊？对无？是毋是已经几啊十年啊？啊，年金这个问题已经发生几啊十年的状况之下，各位时代，小英即马上任偌久，恁敢知？偌久？几个月？半年，6个月尔。几啊十年的问题，6个月要解决，其实无遮简单。但是咱真欢喜，这是一件足歹处理的工作。咱看到蔡英文上任以后开始启动，绝对会看到有一寡既得利益者来抗议，但是伊愿肯去面对。你甲看过去，每一任总统拢讲这真重要，但是无任何一任要去处理咧。但是咱即摆看到小英政府一上台，就开始处理啊。各位时代，这件代志互咱烦恼20-30年啊。敢会牵制互小英用1年的时间来处理？你讲好啊？好，1年敢好？1年敢好？好啦吼！啊，若莫超过1年，大家莫去甲骂啊啦！啊，过去就20-30年啊，迄马英九嘛讲甲伊讲有喙讲甲无烂，讲伊要处理，做8当无处理啦。啊，即摆互伊1年的时间敢好？好啦吼，互伊1年的时间。啊，司法改革，大家嘛真烦恼咧。好，啊，小英总统咧上任的时阵，讲到司法改革，大家普啊拍甲真大声无？有啦吼，有去现场咧拍甲真大声，就算无去现场咧电视顶看嘛拍甲真大声。感觉司法改革一定爱处理，但是各位时代，你有过去有听过一句话，台湾的法院讲有钱判死，无钱判死有啊无？有啦吼。啊，你过去捌听过讲，这个法院合作国民党开的有啊无？啊，这听着有几年啊？你敢知？为细凯读小学，我捌代志开始听到即摆，你甲看听几年？啊，司法改革的工课，咱敢会牵制互小英1年的时间来处理？你讲好啊无？1年的时间互伊，你讲好啊无？啊，若好，这1年莫去甲骂啊啦，互伊一寡时间啦。过去几啊10年无才调处理，对无？人前几工马英九就去用约谈，人迄检察官大家拢感觉检察官甲司法拢国民党咧控制，迄检察官一问敢问7点钟呢？7点钟什么意思？你知无？合作代志真大条啦。若无代志就问2句就学走，问7点钟代表代志真大条。所以咱的司法嘛开始伫咧动，咱的蔡英文总统家己跳落来咧处理司法改革的问题。所以大家看会到，民党政府甲过去无共的是啥？过去国民党政府拢甲大家讲，哦，我经济要起飞咯，我伫咧拼经济咯，所以我爱甲对方爱去发讲会去发咯。各位时代，过去迄8年经济有歹啊无？真歹，啊，大家有发着啊无？希望大家拢有发着啦，吼，希望大家拢有发着，但是大部分的人是无发着，大家拢感觉生活过了真艰苦。各位时代，小英袂规工甲你。配讲什么经济要安怎？我要用什么建设？什么几大建设会去讲迄啦？但是为你的孙仔开始照顾，林佳龙处理托育一条龙，未来蔡英文嘛要处理囡仔的教育的问题。佮要甲你照顾到老人未来，就算咱的时势无才调，趁钱甲咱饲、甲咱养、甲咱照顾，咱的政府会负起责任，甲咱照顾、甲咱养。安尼，咱的少年家，咱厝内底的时势压力就袂遮大。过来，司法改革，即马有开始咧动啊。蔡英文总统家己跳出来伫咧开会啊，开始咧处理啊，互伊一寡时间。年金的改革，大家上界烦恼，年金袂使倒，伊嘛开始伫咧处理啊。劳工的问题啦，我甲各位时代讲，若讲到劳工的问题吼，我实在是想要甲即个劳委会找一个交一个去甲暂停。
是安怎你知无？一例一休你敢听无？敢若听无啥有呢？一例一休简单讲，我做啥？我做周休2日。啊，你著讲周休2日就好啊！你劳动部个跳出来伫咧讲什么一例一休，是咧讲互啥听啦？大家听无啦？你著只要甲大家讲，当蔡英文的即个修法修过以后，真侪咱的劳工公务人员当然早就咧周休2日，真侪咱的劳工无周休2日，未来拢有周休2日啦。就是你的周休2日内面拜六迄天，头家嘛希望因为工厂有接到单，希望你去上班，安尼你的薪水会甲加1倍啦。1.34嘛，吼，啊，甲1.6级嘛，头2点钟，做1.3级，后壁2点钟以后，做1.6级，哦，迄加的倍数高有够侪啦。所以简单讲，对劳工的照顾，咱即马劳委会的即个法令虽然用冻调，但是后礼拜二世开伫咧猜想啦，吼，应该后礼拜二会过。只要过以后，咱的劳工大家拢有周休2日啦。啊，过来，佫较简单讲哦，我感觉咱的劳动部实在是毋知咧想啥，逐工咧遐一例一休啦。我简单甲大家讲，第一，修法修了后，大家有周休2日，大家讲好啊，好，真好嘛。啊，第二，修法修了后，大家薪水会增加，大家讲好啊，好，好嘛。第三，啊，若修了后，大家放假放佫愈济，大家讲好啊，好，啊，大家拢讲好，代表即个修法就袂歹咧。安尼即摆是搁咧乱想，是搁咧甲硬想，啊，就薪水会增加，放假的时间会增加，互你的休假会增加。啊，第三佫较重要，咱的即个弹性会增加，放假的弹性会增加。为什么无好？啊，第三大家讲啊，放假弹性会增加是啥物意思？各位时代，咱的少年家吼，像我的同学，伊嘛伫咧甲世凯讲咧，讲，世凯。啊，咱台湾的社会就无一定大家想要周休2日呢。我想要加做一工啊，加趁一寡钱，敢袂使？敢袂使？如果真正要像劳动团体因遐伫咧推送的即个物件，咱有可能有做2例。2例的意思是啥？就是你含加班就袂使加班。啊，一例一休是啥？一例一休就是摕一工出来，互咱的劳工创啥？互咱较有弹性。会使来加班，啊，加班要创啥？大家想看卖啊？加班要创啥？要趁钱嘛，要互咱的薪水会增加嘛。所以各位时代，咱对劳工的照顾，大家会使去试验看卖啊。伫咧民进党执政以后，即摆国民党伫咧操大讲什么民进党背离劳工啦，迄拢骗啦。你甲试看卖啊？咱后礼拜二只要这边的修法，如果若是过关。我甲大家保证，薪水绝对增加，加班费增加。第二，放假的时间绝对增加。第三，过去劳工所无的周休2日绝对会走出来。第四，咱袂甲别个截掉，互咱的加班的时间有弹性，互咱的事实如果想讲吼，啊，我着2个幼婴爱饲吼，幼囡仔爱饲，啊，我想要一礼拜做6工，敢袂使？我薪水想要1个月增加1万，敢袂使？当然嘛会使。所以各位时代，这拢看会到，这毋是咧操大。即马才执政6个月，未来民进党的路阁要继续行落去。世凯嘛阁爱选举，蔡英文嘛阁爱选举，林佳龙嘛阁爱选举。如果在这个所在，世凯所讲的，以后互恁试验无对的，恁会使卖投民进党。所以各位时代，大家我知影真紧张啦。但是吼，咱心头爱抓好定，出去爱替民进党斗宣传。劳工的生活未来就真正会愈来愈好啊！你为什么阁要甲民进党骂？年金的改革过去就无一个总统，大家总统拢查甫的，但是就无像即个查某的才有金甲头，即个查某的原轻来处理。司法的改革过去每一个总统有人要处理，即马嘛是蔡英文伫咧处理。所以各位时代，已经遮认真遮拍拼。咱莫甲蔡英文骂，咱互伊鼓励，你讲好啊？好。啊，那好甲遮细声，甲鼓励较大声，好啊？好。所以吼，大家莫烦恼啦，愈做会愈好啦，绝对愈做会愈好。吼，啊，所以等下若是阁有啥物问题吼，欢迎大家会使提出来。我想注意这内行的，绝对有法度替大家来解说。吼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
感谢世凯吼，讲了伤精彩，所以大家拢听到安尼目瞪口呆，袂晓甲你应啦吼。啊，但是实在这人才无去做刘伟真无彩，后盖互伊当上好无？好。啊，继续吼，莫浪费大家时间，因为我想足侪时段拢意见要讲。啊，但是吼，咱两位区长伫遮吼，一寡地方的代志吼，伊嘛爱甲大家分享者。啊，地方一寡建设也好，咱市政来做啥吼，嘛用简单的时间吼来甲大家报告。啊，咱